三藩市一直都是阴天的吗？还是因为今天他的那句不知还能怎么走下去，以为会一直幸福下去的，却忘了爱情需要经营。原来这一路走过，忽略的不仅仅只是时间。如果一切可以重来，一起走过不少日子了，慢慢的被爱成了理所当然。不是一直都这样的，不过那都是曾经的事儿。那片天空可以给我想要的自由，要一起牵手到老的承诺还在吗？